诗篇第六十七篇一节，愿神怜悯我，赐福予我，用面照光我，通予世界知你的道路，万国中知你的救恩。神啊，愿列邦俄罗斯，愿万百姓拢俄罗斯。四节，愿万国拢快乐，出欢喜的声，因为你要照公义审判万百姓，引带世上的万国。神啊，愿列邦俄罗斯，愿万百姓拢俄罗斯。地已经出土产，神就是阮的神，要赐福予阮。神要赐福予阮，地的四极拢要敬畏伊。